彼时的少年站在成长的巅峰，回首时，满路崎岖早已鲜花盛开。Hello， 大家好，这里是加密阿尔法，很高兴又跟大家见面了。现在是新加坡时间的2024年3月16日周六下午的2点57分啊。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测试网，那么它的这个测试网的话是豹子协议啊，那么英文名的话就是 Panther Protocol。它共计投了有200万的 ZKP 给测试的 DApp 的参与者。那么我们早期作为注册测试 DApp 的账户，完成相对应的 KYC， 并进行应用程序式活动以赚取。赚取的话是 TZKP， 代币名称为 TZKP。那么测试网结束的时候，将以1:1的比例兑换为专属代币 ZKP， 少了一个 T 啊。那么我们这边就开始今天的这样一个实战教学啊。首先我们在这样一个其实类似于是他们的官方白皮书的这个网页当中啊，那他这里对，他确实也长话短说了，通过创建 Panther 的账户，那么在应用程序内赚取的是 TZKP， 未来将1:1兑换，然后通过更多的交易赚取更多的奖励，提供文字说明和视频操作方法。网站当中比较全啊，那么视频内容的话，其实我刚刚大致搜了一眼，我感觉还是可以吧。那我们先开始一下那个入口点测试网的 DApp， 那我们当前是在第4板块啊，那我们点击到这样的一个测试网。那么在这里之前的话，因为它是同页面上进行跳转，那很多小伙伴会觉得就是那跟之前的网页没有挂钩，那我们就这边多建立一个网页，这样就可以相对应的去做了。那这里可能是因为我之前有打开过，所以它可能没有停留。你可以翻译成中文，也可以翻译成英文啊，这些都没关系，没事。那我们这边点击一下那个同意，然后继续登录。登录的时候需要登录一下我们的钱包，然后今天是作为一个测试任务，所以还是登录到自己的测试钱包。然后的话，我们这边就相对应的登录到了这个测试钱包当中，然后我们点击一下连接，连接成功之后的话，需要进行一下。应该还是要进行一下那个签名。那我们看一下它具体操作方法。那么首先将我们的钱包连接，然后将网络改成这样一个测试网。那我们看一下要去哪里进行这样一个更改测试网的步骤。那么这边的话尽可能，然后这边也再点击一下，然后更改一下它的测试网。那测试网的话，我是之前领了应该是 0.5 个币吧。刚刚领的啊，这个是到时候有个领水的网址的，然后领取速度是比较快的，没有那么慢。然后我们看一下它下一步，他说点击完成入职并完成你的虚拟的 KYC。入职的话是在哪里呢？我们看一下那个相对应的中文板块啊，然后完成这个验证应该是在这里啊。然后这边去创建这样的一个账户，那么使用到这样一个水龙头，那我们这边去领水，相对应的把地址粘贴过去就可以了。然后可能一开始的话需要进行一个那个人机测试啊，那我是在2个小时之前我就已经领取完成了。然后可以重复领啊，重复领的话需要等待1天的时间，也就是24小时。那我这边先点击一下创建，然后这边可能先要进行一下签名，然后再付掉一笔费用，再次签名。然后它正在提交这个交易，那我们点击一下确定，因为它交互的领水已经给到我们了。那我们等待一下它的响应的时候的话，我们看一下它后续的操作。那么它其实是需要进行一些虚拟的 KYC， 然后是测试币的话，我们刚刚是在那个网址上领取过了，然后激活我们的黑豹账户。那其实第3步完成入职并完成你的虚拟 KYC 的话，我们是跳过的，我们应该完成的是第5步啊。我们看一下这里基本验证呢那应该是它应该是就是一样的，就是它可能是这边啊先完成第5步激活账户之后，然后再点击到这样一个，它自动会跳转到入职的 KYC。那这里也有所体现啊，那我们这边点击一下可能基本验证，然后签署消息，那这边以同样的进行一下签名，然后验证一下本人的信息就可以了。那我们在这个当前的板块当中，同样需要去连接一下。那首先需要去切换一下网络，然后点击到那个刚刚我们连接的那个钱包，然后我们点到下一步。登录完成之后的话，然后应该还是需要再进行一次签名。
这样就可以进行那个 KYC 的认证了，应该是。那我们这边点击一下 Start， 然后这边进行签名之后，整个任务的难易程度不是特别难啊，还是相对来说比较简单的。它比如说它是那个你的名称、你的姓名，这里我就随便说了，我就没有过多的介绍了。比如说啊，算了，我很喜欢那个，很喜欢打篮球，我就这个吧。然后的话，名称这边就随机选了，不做任何的建议啊，那我自己随机选。98年6月 ，OK。然后它这是虚拟的 KYC 的，我觉得应该不需要用到那个真实的吧。然后email 的话就是自己手输一下好了，那我用的是那个 Gmail 的邮箱就行。因为万一他突然之间说要收取到一个邮箱的验证码的话，那总要去，这个不能乱来吧？我的意思就是。然后这边去核验相对来说应该是比较快和能够成功的。然后这边就已经成功了，这里显示就已经 OK 了。OK 之后，我们再看一下它的后续的操作。那这里还是需要再次激活，因为我们已经刚刚完成了那个 KYC 的认证，大家还记得吗？完成之后才可以进行这样一个激活，它是有个前后顺序的。那么再次去支付一下这个费用。费用支付完成的话，那它其实每次交互的任务不多。如果你还是出现了领水领不到的情况的话，你要不加一下微信吧，然后你问私发我，然后我转给你一点，这边可以点发送的。发送之后可以转给你一点，那因为刚刚可能翻译成中文的原因，所以它页面重新这里了一下，然后这里是什么意思？再次签名一下，然后这边就会成功了，然后相对应的已经创建这样成功。以下是我们这边的详细信息，那么存入我们第一笔资产，它这里需要存入一些码，转到这样一个选项卡，并存入一些测试代币，那应该就是在这个当前板块当中吧。好，在这里，还是说这里不能用英文？那首先我们在这样一个板块，然后我们选到那个这个，然后这里的存入大概我今天演示的话存一下0.1好了，那我就不存太多了。看一下它有什么要求吗？存取，然后存入到这里的话，再点到提取。OK， 那我们先存入。它就是完成一个这个交互了，就是整个流程的交互，那比较简单。那你看，相对应的那个 ZKP 的代币也体现在这个上面了。你在做每一次那个交互的时候，应该都是可以的。那我们等待一下它的响应，然后再去把它提取出来。记得这是有一个步骤的。那我们等待一下它的响应的同时，我们再去看一下后续的这样一个操作。那么将提取完之后的话，将测试代币发送到启导。如果你进行多次交互的话，你可以创建第二个钱包。你将你刚刚领水的那个这一笔钱的话，再转接到其他账户当中进行这样一个示范啊。那么再回到这个板块，然后这边应该就其实可以了。这边是相对应的那一个 Panzer 的测试网的这样一个教程吧，其实类似于也是这样一对相对应的奖励，然后这样的一个代币，奖励金额为150万的 ZKP， 那么还有50万美元的 ZKP 的储备，这个以便于额外支付的时候会获取这样一个奖励。好。它其实有很详细的解说，那本期视频我不做任何的解说，我等待它的响应就可以。那么随着页面响应完成的话，我们再去把它提取出来，也就是 withdraw， 然后提取一下，同样进行一下签名，然后再进行一下支付的这个操作，应该就 OK 了。
因为我可能存入了0.1的话，它需要有一笔是付它的 gas 费的费用，所以我降一下0.05的样子好了。那么它这个地址的话，这两个地址其实我犹豫了一下，那我想想应该是第一个地址吧。然后我这边的话再次去那个输入到这里。然后我们再去进行一下签名，然后这边会自动进行一个支付的情况，应该是。那这边的话需要再次签名之后的话，应该就可以。那我们等待一下，因为它没那么快了。刚刚做我们上一步的时候，其实就停留了蛮久的。它这个页面响应可能稍微要等个1分钟左右，然后才可以有下一步的动作。我们这边再去进行这样一个支付，然后等待一下它的响应就可以。那整个其实流程就是已经完成了。那我们已经做了提取并领取一些测试币，对，第7步完成了。第8步的话就是，如果你需要的话，创建第2个账户用于转账的话，那么你就可以进行到测试币的发送。测试币的发送一般在这里啊，这个板块当中也可以发送的。没关系，我就在这里发送吧。这个板块当中也是可以发送的。然后相对应的，其实今天的内容就已经概述完成了。然后这里再插播一下，那我们完成了相对应的这个提取和存入的这个操作之后，然后点到那个不同的板块去看一下。那么 DeFi 的话正在开发了。然后点击一下 Rewards 啊，那这里可以得到相对应的那个奖励啊，比如说我们点到这里啊，它会有一个5000的 PRP 的这样一个奖励，我不知道这个奖励有什么用，但是它是可以 claim 的，付一点点的费用就可以啊。它这里有5000的这样一个价值所在，那我觉得应该是积分吧。那我们可以翻译一下，那么它这里不太清楚，但是应该没有什么任何损失啊，反正测试币去领取的，可能就是在我们做完这些所有的这个东西之后啊，然后进行这样一个领取啊，可能是在做完这些操作之后得到相对应的这样一个分。那我们已经得到了，但具体要在哪里看，我这个没有研究过如果感兴趣的话，你可以看一下在哪里看啊。然后这里的话是有所体现的，就是我们刚刚完成的什么什么操作，它都是有所体现的。然后这边这边就是有我们的这个相对应的积分啊，看一下，它是黑豹的奖励积分，我们刚领了5000，然后在这里了，然后有可以再收到相对应的那个这个我就很好理解了，等待它这个积分到账之后，可以收到相对应的 ZKP 的代币，积分也可以兑换成代币，本身这个操作也可以得到这个 ZKP 的代币。这样说应该是比较通俗易懂吧，应该。然后这边再插播一下，那它这里可以出现兑换了，因为刚刚是一直在停留在这个优惠券的这个板块当中啊，现在可以兑换，得到相对应的这个ZKP 的奖励啊。再说一遍 ，ZKP 未来1:1兑换成 ZKP 代币，成为他们主网的治理代币。OK， 那我们就这样一系列流程的话，是得到那个相对应的 ZKP 的代币啊。那么1:1的比例兑换，未来在发取空投的时候可以获取一波非常不错的回报和价值。感谢各位观众老爷听到现在，那么我们就下期视频再见了，拜拜。